6块，多少钱？转转。哎，这还切开这。啊，切开一下是。嗯。几个了？一个。先给你拿一个，2个好嘞。这不是10几啊？13、12。好啊。好，超呀。超呀。老2副带走。我再加姜。我要知道我要再加几个。老2嘛。那先拿2个。我要再加鸡，我8块2个16。要料质量。不来踩，不来踩，不是。我来都不穿。嗯。嗯。看我家。下面。哎，好的。哦，这交流。可以的。好。危机没出摊吗？嗯。嗯，这扫了。这已经好了。给你加完我就不急了。打几个？我要知道打几个，你把我费腾你要吃去。哦，你只要是加2箱，我管下去。拿给。给你放点。哎。哦。啊？加不了这个，也10几个，10几个就下去了。个别的这都是基本就一个肉一个菜那种。吃啥都有。过来，2个。好。啊。你不为这讨饭也是晒呗。那2个16。微信收款16元。够了。再加一个。好。好嘞，拿。这是这道29个，30个，31个，210，215。哦，215嘛。